我这儿是因为有一个内线的消息，据说最终这个两位能够幸福地走在一起，少不了一个当中很关键的人物啊。今天他也来到了我们的现场啊。谁啊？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这位特别来宾，来，有请李明启老师。欢迎李老师。哎呀，大家好。李老师刚才一上场，然后我们就发现李琛老师立刻就说，来妈，您坐这儿，您坐这儿，叫得特别自然，怎么就直接叫妈了呢？这个已经叫过多少年了？叫了至少14-15年吧。对，14-15年。我们在2001年吧，在广州一块儿拍过一部电影，我演妈妈，她呢就是演我的儿子。嗯，就是这样，从那天开始我们娘俩也没断了联系。是，从那天开始这个妈妈就叫着，一直叫到今天。那李老师，我不知道您在后头刚才有没有能听得到我们前面聊天的内容哈，就关于这两位是怎么认识的，谁先捅破窗户纸的，然后最后怎么结的婚，两位一直就是说不到那个点儿上，我们可着急了。我们就想听听您给我们讲讲这两位到底这个恋爱经过是怎么回事。当时呢，我们在广州拍戏的时候呢，这小爱呢是我们李琛的助理。一般的来说，这个助理呢都是这样泼水吧，另外的衣服特别棒，完了说你要去干什么，就是这样一个情况，就是个工作，要走了是什么的，这样他对人要求可不是这样。过来以后他那话说不完，这事儿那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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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事儿，就是说这么多，他脸上从来没有说过没有笑容，都是这样，都是这样的，不论是工作上的事儿，还是生活上的事儿，我就感觉到啊，哎呀，真是的，他是都到位，他是特别严格啊，可是呢最后呢把事情都做得那么好，哎呀，我觉得就是天长日久的就是这样，我觉得特别可爱，难得的这样一对儿。最后这个是我给挑的。哦，原来窗户纸是您给挑开的。我给挑的。对，我正好去韩国演出，妈跟我说，你买个东西回来正儿八经求婚一下。这生妈没白叫，人生大事还做了主了。哎，我觉得这一对儿啊真是的太难得了。没错，而且还有您这么一个婆婆，简直太完美了。跟你说呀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了，就从认识他俩呀，我这心呐就离不开了，是不是啊？一直我就是真是离不开了，是啊，特别特别的关心，特别特别的动心。另外还有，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他一声令下我就到。真的是一声令下我就到，都这样了。在生活当中，真实的李明启老师是成人之美，但是那个容嬷嬷棒打鸳鸯的时候演得好不好？容嬷嬷，这叫好演员。我再说一说，孩子们，就是说呢，人呢必须得有志气，你四肢再健全，你心里头没有志气不行。你比如说这个孩子，我们在戏里头啊，我们娘俩有一场戏，当时剧里的剧情是让他一失足从楼梯上滚下去，当时导演就想找个替身吧，让他滚一下，他不干，他要自己滚，结果自己从上头就这么一下咕噜就滚到底下去了。哎呀，
呀，把我们都心疼点，不行不行的。他呢，腾一站起来，没事儿。他能够成功到今天，有这么好的妻子，有这么好的家，还有这么好的儿子，这就是给他们的。也得谢谢有这么好的妈。对。不要忘了当初有些天真许下的承诺。